维他露 P、舒跑、御茶园这3款饮料的背后是一家从台中起步的小型饮料厂。当黑松、可口可乐称霸台湾汽水市场的时候，他们是怎样从夹缝里活下来的？80年代，日本4大药企之一的大冢制药带着宝矿力水得杀进台湾时，他们又是凭什么敢和对方硬碰硬？在台湾市场一路打出来的底气，跟着台商西进的浪潮去大陆，原以为自己还能再赢一局，却最后草草收场。他们到底遇到了什么？第3代胶棒瓶装茶市场强敌环伺，他们又做对了什么？这是维他露和许秋金的故事，台湾饮料江湖的又一路人马。说起维他露，它的前身是台中元兴大孝堂制药厂，创办于1925年，老板叫许恩赐。博物馆资料显示，许恩赐当年在卖药的时候，大大小小总共有24种，主要的是3种：大孝资费散、元兴大孝灵药，还有卖虎标万金油。可见很早的时候，许家就已经把医药这门生意给做了起来。你看到的这张旧报纸显示的信息是1956年，当时他们的厂址坐落于台中成功路。这时他们主要生产维他命药片之类的基本药品，技术含量不算高。我们以前在其他节目中也讲过，那个时候台湾本土西方制药技术很拉的，你真有病，民间大多数人还是老老实实的去配2片日本药吃。许恩赐有个儿子叫许秋金，高职毕业之后就进了自家药厂帮忙，管着进货出货的杂事，跟着父亲老许去见客户，学做生意，一切看起来稀松平常。但没想到之后一个小小的意外改变了许家的命运。起因是许秋金这天他感冒了，眼泪一把是鼻涕一把，脑袋呢也是昏昏沉沉。于是他随手找来了一颗自家做的维他命片，心想先吃一颗顶一顶再说。可一扭头，水杯不见了，桌边倒正好有瓶汽水，他就顺手拿来送药，结果药片一滑又掉到了汽水里。许秋金呢也懒得计较，一口闷下去，没想到甜甜的汽水混合着维他命，好像口感还挺好喝的。那一刻，许秋金心里面冒出了一个念头，能不能做出一款既好喝又能带点营养的维他命饮料呢？说不定以后有大市场。这说干就干，许秋金开始研究配方，理论上调配含糖饮料和调制感冒糖浆半斤8两，混合溶解杀菌装瓶，这些工艺也都大差不差。所以用不了多久，许秋金的维他命碳酸饮料它就诞生了。他给这款饮料取名叫维他露 P，P 代表着 power 力量，喝完之后力道大。名字听起来今天觉得好像有点土，却恰好迎合了那个年代的审美，直白有力，正中大众喜好。接着许秋金将目光瞄准了饮料市场，可饮料市场远比制药领域要凶险得多啊！因为在干仔店的货架上早就蹲着一帮狠角色，你想活下来就必须要杀出一条血路。上世纪1960年代，台湾的碳酸饮料市场已经开始从逐步卡位插旗演变为互相对攻，很快就打得连亲妈都不认识。维他露 P 当时出来的时候，所面对的市场极度复杂，我大致把它们分为2派，一个是汽水派，另一个是跟自己长得一模一样的家伙。咱们先说汽水这边，第1名是黑松，人家早就出道了，价格便宜，通路打穿，从基隆到屏东，黑松就等于汽水，这个王者宝座没有人可以抢走。后面跟着的是可口可乐，这个稍微有点特别。1957年，可口可乐跟着美元和驻台美军一起来到了台湾。不过那个时候的汽水厂生产的可乐仅供驻台美军和美军顾问团，属于军需物资，或者说叫特供商品。一般普通台湾人想喝他买不到，心里面痒痒。直到1964年，陈启清拉着大佬辜振甫等人共同成立了台湾汽水厂股份有限公司，这才把可口可乐推向了普通民众。还有苹果西打，1965年差不多也在这个时候出来了。菲律宾华侨李洪略创立大西洋饮料公司，推出了这款果汁碳酸饮料。那个时候很多人办桌办喜宴都喜欢用它，打开瓶盖倒进玻璃杯，气泡翻涌，琥珀色的光泽，在没有香槟的年代，苹果西打看起来就有那么点高级感。到这里格局它就锁死了。可口可乐占了洋气，沙士占了日常，苹果西打有那么点体面。你许秋金一个台中药厂出来，黄澄澄的维他命汽水往他们面前那么一站，说实话没人把你当回事。但许秋金很聪明，他不跟你们打汽水战，甚至不承认自己是汽水。他说老子卖的是维他命饮料。你知道吗？维他命饮料这几个字在当时的台湾有多好使。1969年台湾汽水业出了一件大事，
内政部查出了大批汽水糖精超标，舆论一下子它就炸了。随后政府对纯天然果汁免征货物税，汽水照样征，整个汽水品类被人们打上了不健康的标签。这个时候你再看许秋金，他手里拿着维他露 P 往旁边那么一站，我这个可是药厂出来的，这瓶金黄色的液体它不是色素染的，那是维他命 B2 本来的颜色，越黄营养越多。就问你信不信？你信那就对了。这是教科书式的利基跟跑者战略，不挑战领导者的规模，也不模仿领导者的产品，而是沿着领导者的盲区画出一条全新的赛道。到了1970年，许秋金又做了一个更大胆的动作，他推出了一款新饮料，叫麒麟西打。这个名字你一听就知道了，他是冲着谁去的？苹果西打。许秋金用麒麟2个字，就是想把冰淇淋那种甜奶感导入汽水，让你喝起来更像加了气的甜品饮料，而不是果味汽水。这个在概念上和苹果西打拉开了差距。另外他又请来了邓丽君做代言，走日常甜饮加青春偶像路线。就这样，维他露一直在夹缝当中求生存，也在一堆汽水、果汁、沙士的货架上默默铺量。许秋金的心里很清楚，对于一家小企业来说，能活下去那就是胜利。咱们再来看看另外一个，1964年又冒出了一个叫维大利的饮料，和维他露长得一模一样，同样它也加了维他命，也是金黄色，也说自己是营养饮料，消费者远远看过去根本分不清楚谁是谁。维大利背后是桃园的南亚食品，主战场在北台湾，这就天然形成了一个格局，北面是维大利，中南维他露 P， 靠调阿皮阿达这种药酒，反正加进去都一样。我查了一下，大部分人觉得没什么区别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这2瓶几乎一模一样的饮料为什么没有打成很强的对抗？原因有2个。第一，地盘天然的隔开，井水不犯河水，维他命汽水这个品类说到底盘子本来就不够大。第二个，最关键的是什么？是许秋金他根本就志不在此，对他来说维他露 P 只是一个阶段性的任务，活下来就够了。他要像打游戏一样一级一级的往上升，这就是为什么今天你去看维他露食品和南亚食品，完全它就不在一个量级。而许秋金要升的下一关是一场他这辈子最关键的战役——运动饮料舒跑。80年代初，台湾社会的氛围正在悄悄变化，全民运动的风气开始抬头，街上越来越多的人穿运动鞋出门，学校的体育课也在加码，整个社会在往健康和运动的方向走。许秋金闻到了这股风，与此同时他还注意到了另外一件事，在太平洋的另一边，运动饮料已经是一门成型的生意了。美国有加德乐，1965年就诞生了，最早是给佛罗里达大学橄榄球队补充电解质的，后来卖成了全美最大的运动饮料品牌。日本那边1980年大种制药推出了宝矿力水得，一上市就在日本市场炸开了。但台湾呢，一片空白。1981年之前没有人做过运动饮料，许秋金做了个决定，去日本考察。他跑到日本，亲眼看到了宝矿力水得是怎么做的，配方理念、生产工艺、市场打法，他一样一样去研究。电解质补充、运动后恢复、汗液中流失的矿物质，这些说法当时台湾消费者听都没有听过。但许秋金有一个判断，台湾社会的运动风气既然今天已经起来了，消费者今天不懂不代表明天不买，关键是看谁先卡位。回到台湾后，1981年许秋金推出了舒跑，名字简单好记，一听你就知道跟运动有关系。定位呢也是非常的明确，第一款台湾人自己开发的运动饮料，包装上还藏了一个细节，商标用的是一个女性跑者的剪影，胸前印着的数字是25，正好是那年维他露集团成立25周年。在1980年代初的台湾，女性出门跑步锻炼这件事看起来好像还有点奇怪，但许秋金偏偏要把一个女跑者放在最显眼的位置，他要告诉所有人，运动这件事情是每一个人的事情，不分男女老少。而他卡位的时间有多关键呢？就在舒跑上架的第2年，1982年，日本大种制药的宝矿力水得杀入了台湾。从表面上看，这场仗其实没得打，双方公司的背景实力完全不在一个等级，但许秋金却打出了一场不按对手剧本走的战役。他最狠的一招叫舒跑杯路跑，在1976年的时候，维他露就已经在台中办过万人践行大会。到了1982年，宝矿力水得来的时候，许秋金正式把活动升级，办成了第1届舒跑杯路跑竞赛。这一招厉害之处在哪里？宝矿力在台湾砸广告、请明星、铺渠道，这些都是标准的消费品打法，但舒跑用路跑创造了一个线下事件。你想想，今天咱们很好理解事件营销、活动营销，但在当时那是1982年。
每年冬天几万人站在台中市政府前面等着鸣枪起跑，号码牌上印着的是舒跑，终点领的饮料也是舒跑。一场路跑赛事就成了一次巨型的品牌发布会。后来舒跑杯从台中扩展到了台北、高雄，报名费很便宜，赛事氛围轻松，从小孩到老人都能来参加。到2025年，台中舒跑杯已经办到了第42届，2万人参赛，最年长的跑者94岁。40多年，一场赛事，一瓶饮料，一代又一代人的运动记忆。数据也证明了这一点。80年代，舒跑靠先发优势坐稳第一，宝矿力紧追在后，还有统一的宝剑排第3。到了2009年，消费者调查数据显示，你问台湾人你首选的运动饮料是什么？舒跑是占了 44.9%， 宝矿力是 26%， 舒跑的市场份额差不多是宝矿力的2倍。到了2011年，台湾爆发塑化剂风暴，统一的宝剑中招，直接下架，从此退出市场。这个时候，运动饮料的市场格局变成了舒跑、黑松的 Fin 和宝矿力，舒跑还是第一。许秋金这个人，你看到这里可能会觉得他的眼光很准，维他命汽水、运动饮料每一步都踩对了。但接下来这一段是他走错的一步，那就是去大陆。1994年，维他露耗资4亿新台币在北京平谷设厂，正式进军大陆市场。这个决定在1990年代看起来一点毛病也没有。那个时候台商跨海西进是一股潮流。康师傅1992年在天津设厂，一碗红烧牛肉面卖1块9毛8，直接就赚麻了。旺旺1992年去了湖南，旺旺仙贝更是夸张。大陆那个时候没有人做米果，市场一夜就打穿了，市占率高到 85%。那可是10几亿人的大市场，大家都在挣钱，许秋金当然也想分一杯羹，但他犯了一个致命的错误，低估了当时的竞争对手健力宝。1984年洛杉矶奥运会，中国代表团重返奥运大家庭，女排3连冠，而中国队随身携带的那瓶饮料叫健力宝。日本记者当时写了一篇报道，标题叫靠东方魔水快速晋级，从此健力宝就被叫做东方魔水。到了1990年代中后期，健力宝销售额突破了60亿人民币，是中国运动饮料市场的绝对霸主。许秋金在台湾能赢宝矿力水得，是抢在了日本人前面，率先锁死了运动饮料的消费者心智。在大陆市场，健力宝做了和他在台湾一样的事。大陆的消费者认知里，运动补体能就该喝健力宝。许秋金的先机没有了。许秋金一辈子最擅长的事是在夹缝当中求生存，但他并没有针对中国大陆市场做一套全新的打法，单纯的复制台湾模式，当然还包括了市场的投入深度。许秋金只花了4亿台币在北京建了1个厂，人家是 all in， 他只是试水，那肯定是不行的。最后北京的工厂卖给了旺旺，维他露彻底退出了大陆市场。北京的那一战折戟沉沙之后，许秋金决定把精力收回台湾，继续守住大本营，但他的身体已经开始往下走了。2004年，许秋金因病退休，把维他露交给了外孙邵伟林。许秋金的长女许薰莹在集团里面当总经理，经营大权直接越过了2代，从祖父手里交到了第3代。邵伟林是成大化工系毕业的理工男，1999年进入的维他露，从行销经理开始干起。在交棒之前，许秋金把邵伟林送去了日本，在麒麟里面实习学习先进经验。听到这里，你有没有觉得很熟悉？30年前，许秋金自己也去了一趟日本，那次他看到了宝矿力水得。这一次，外孙邵伟林带回来的是另一样东西——茶，御茶园。维他露要切入瓶装茶市场，那么他是怎么做的？我们得先把台湾瓶装茶市场稍微讲一下。台湾人喝茶的历史当然很长，但瓶装即饮茶这个品类真正起步是在1980年代末。1989年，整个台湾即饮茶市场的产值大概在20亿新台币，2年后到1991年就飙到了84亿，翻了整整4倍。这个增速在当时的食品产业里面是炸裂级别的。那么为什么涨得那么快？大背景是台湾社会的健康转向。从70年代的汽水、80年代的果汁，到90年代消费者开始觉得甜的饮料不好，那怎么办？茶这个中国人喝了几千年的东西，它就出来了。第一个吃到这块蛋糕的人叫开喜乌龙茶，开喜的背后是台南的信喜实业，老板叫陈清林。1985年，开喜乌龙茶研发上市，但接下来亏了整整8年。转折发生在一个广告人身上，他的名字叫叶两传。在台湾广告圈，他的名气很大，他帮开喜创造了一个形象，叫开喜婆婆，一个乐呵呵亲切的台湾阿婆。一打开电视就在那边笑，这支广告的威力有多大？
开喜乌龙茶从南部地方品牌一夜变成了全台的知名品牌。巅峰的时候，开喜的单品销量是可口可乐的6倍，是伯朗咖啡的3倍，连续5个月蝉联单品饮料销量第一，年营收从不到1个亿一路冲到了50个亿以上。台湾茶饮市场80%以上都是它的，整个食品行业全部看傻。但开喜的内部有一个问题，它的成功太依赖一个人叶两传，他和陈家有个利润分成的协议，开喜卖出去的茶，叶两传可以抽10%几的分成，品牌越火，叶两传赚得越多。据说他靠这个协议前前后后大约赚了5个多亿。对于一个广告人来说，这个当时是天文数字。陈家一开始不在意，想想一罐饮料能卖多少钱，但没有想到后面越做越大。等到要分钱的时候，陈家的第2代坐不住了。2001年，陈家决定，你叶两传不用来开会了，品牌已经做大了，我们自己搞，没有必要再分钱给一个外人了。然后陈家的第2代自己操刀广告，结果呢，用业内人士的话说叫东施效颦，越搞越烂，广告不行，销量下滑，一代传奇后来也就慢慢崩掉了。而正在陈家2代和叶两传闹分手的2001年，邵伟林从日本回来了，他瞄准了一个方向，无糖日式绿茶。为什么是无糖？差异化。无糖绿茶这个概念在日本已经被验证过可以成功。御茶园站稳之后，维他露又出了一张牌，叫美招健康绿茶，号称机能茶，减少脂肪，改善肠胃功能，调节血脂。你仔细想想，这个背后的逻辑是什么？维他露是药厂出身的，元兴大孝堂那是许恩赐在1925年开的制药厂，许秋金把药厂变成了饮料厂，到了邵伟林手上，又把药厂的基因重新注入了产品。这条线索从1956年维他露批的维他命饮料，再到1981年舒跑的运动后补充电解质，到2001年御茶园的无糖，再到美招健康的机能茶，一脉相承。2003年邵伟林正式接班前，维他露集团年营收不到30亿新台币，2007年80亿，4年翻了1倍多。舒跑一个品牌就贡献了20多亿，市占率65%。御茶园成为了即饮茶的常青品牌，美招健康在机能茶市场占住了独一份的位置。到2020年的时候，台湾茶饮品牌全年销售排名，第1名纯吃茶，第2名茶里王，第3名原萃，这第1、第2全是统一的，而第4是御茶园。坦率地说，没有人能够打得赢统一，它的体量、通路、资金、人才，不是任何一家家族企业可以正面硬碰硬的。但你能站在巨人的身后咬住第4名，而且还能在机能茶这个细分赛道里面做到全台唯一，对于一家从台中药厂起步至今没有上市的家族企业来说，已经是一场了不起的仗了。回头来看维他露这70年，维他露屁的时候别人在打汽水战，他不打，他说我卖的是维他命。舒跑的时候日本人带着宝矿力杀了过来，他不怕，因为他比你早了1年。到了茶饮这一仗，外孙邵伟林用的还是同一招，全台湾都在卖甜的茶时候，他在做无糖。许秋林的饮料帝国70年一条线，但他留下的是一套活法，跟跑者的生存哲学。谢谢大家。